第十六集。是大少爷。白桃先是一喜，马上又一惊。大少爷嘴唇和手腕好好的，不可能是他，只是手里这帕子是怎么回事？一转念间，已是吓得不轻。他这里指证刘勇，手里捏的物证却是大少爷的，凭是谁都会认为他想栽赃嫁祸什么的。刘勇这会儿一副看吧，你们就冤枉了我吧的神情，笑吟吟道：“哈，明阳，你帕子都落下了，总不能再把事情赖到我身上吧？帕子嘛，又不是缝饰在身上的，经过园子掉落了也是有的。”周明阳厌恶地看一眼被糟蹋得不成样子的帕子，转头回应刘勇道：“说起来，我嘴唇和手腕可没伤痕，比柳状元的嫌疑还要少些。”周思瞧瞧周明阳，再瞧瞧刘勇，心里勾勒出一副非常邪恶的画面。刘勇路遇白桃，当场砸昏他。香花林中，白桃衣裳撩开，玉腿横陈，刘勇解了白桃的衣带，蒙住她双眼，按住手脚，正要有所行动，忽听脚步声，忙避到一边。这会儿熬了两年的周明阳出现了，一瞥之下来了兴趣，他掏出手帕子塞进白桃嘴里，正要动作，忽然又有脚步声传来，他兴致被扫，抬脚就走。于是第三个男人华丽丽登场，占了白桃的便宜，完事儿后趁着星光悄悄溜了。如果这样就可以解释为什么白桃认定是刘勇干的，而嘴里塞的又偏偏是周明阳的帕子。但是这个第三者是谁呢？周思想得入神，嘴角就带出坏笑来。周明阳疑惑地瞥他一眼，要不是知道他当时和苏仲兴在一处，凭他这表情几乎就要认定事情其实是他干的。眼见事情一团乱，白桃抖着嘴唇，待要分辨什么。罗明秀怕他狗急跳墙，把下媚药的事儿也当众说出来，因上前朝永平侯夫人道：“今儿是夫人的寿辰，这些烦心事不若且搁着，明儿再处理吧。”永平侯夫人见事情还扯到周明阳身上了，也皱了眉。听见罗明秀这样说，自然点头，正待吩咐婆子来领白桃仙下去，却听见周明阳道：“娘，您只管往前头去，白桃这件事儿就交给我来办。不过才发生的事儿，白桃又咬了对方的嘴唇和手腕，有印记在，很快就能查出来的。对，趁着宾客未散，正好查出来是谁干的。”刘勇也老是不客气地领下事情道：“因我恰巧自己咬破了嘴唇和手腕，为着要洗脱自己的嫌疑，也尽一份力吧。”永平侯夫人素知自己大儿子是能干的，而刘勇是状元之才，也是出了名的能干，他们两个领下事情，自有法子很快查出真相来。当下点点头，只让余下的人随他往前头去。罗明秀只怕白桃会说出不利于他的话来，便留下了。林妹也怕事情再有变化扯出他来，也说自己还腿软，且在这儿再歇歇脚。苏夫人见另有事情打断林妹退婚之说，也想缓一缓再解决这件事，因随在永平侯夫人身边，顺道送了王大夫出去。见两位夫人和王大夫出去了，周明阳端坐到正面的椅子上，喊丫头倒茶进来。待丫头退下后，他一边喝茶一边道：“且让人往前头帮宾客斟酒，借斟酒之机查看对方嘴唇和手腕外侧是否有伤痕。”
对方既然能按住白桃不让他动弹，自然是年轻力壮的，那起老弱病残的就不用查看了，省得浪费时间。刘勇补充一句，对方进的香花林，还能全身而退不惊动人，想必也是熟悉侯府的人。那起第一次来侯府，连园子方向也不知道的，也不必查看。周明阳放下茶杯，另想起一事来。要说最熟悉侯府园子的，莫过于侯府里的人了。莫非……刘勇也眼睛一亮。说起来，会不会是你们侯府小厮干的？刘勇话音一落，周思已是上前道，大哥，我出去让人把府里的小厮全集中到前头，亲自查看一番。林内见周明阳和刘勇三言两语就确定了可能犯事的人，有些心惊，暗暗决定以后要离他们远一点，被他们这般的人惦记上或是算计上，不死也要脱层皮。白桃呆呆地听着，心里反复念叨，怎么会是小厮，怎么会是小厮，难道自己就是配小厮的命？到了这会儿，他也隐隐地觉得，就算他攀上刘勇和周明阳，以后的日子也不会好过。但闹到这个地步，还是要配一个小厮的话，他不如死了好。很快的，周思就拎着除药的耳朵进来了。众人眼见除药嘴唇破了皮，手腕外侧处有牙印，和白桃描述的很一致，都松了一口气。好了，罪犯捉到了。除药一眼见到白桃红肿的双眼，捏着帕子站在屋角，心头已是咯的一声响。再一见朱明阳沉着脸看他，知道事情已经败露，也不敢撤辞狡辩，直接跪下承认了此事，又颤着声音道，白桃姐姐当时躺在地上，衣裳半褪，春色无限，除非是泥土人或是神仙才能忍得住，小的不过凡夫俗子，一时之间就顾不得了。白桃当时躺在地下的姿势，饶是自己也差点儿，何况除药这个没见过世面的。周明阳想及此处，脸色稍稍和缓，沉声道，既然这样，你为何拿着我的帕子塞在白桃嘴里？够胆儿拿本少爷的东西乱用，作死是不是？当时怕白桃乱喊引来他人，恰好风一吹，吹来一方帕子，也没细看，就拿来塞进他嘴里，却不知道原来是大少爷的帕子，若知道了，断不敢拿帕子乱用的。除药听得周明阳的语气并不是很严厉，知道事情有转机，赶紧磕头道，小的喜欢白桃姐姐，求大少爷成全。白桃，罪犯已捉到，你认为该如何才是讨了公道回来？想及今日是永平侯夫人寿辰，周明阳便不想打打杀杀闹得鬼哭狼嚎，况且白桃是周敏敏身边的丫头，除药又一向得用，若能善了便善了。白桃一听周明阳相问，忍下想死的心思，迅速权衡起来，也怪自己没看清楚，没想清楚就闹了起来。现下想想，就算这事儿不是小厮干的，而是柳状元或是少爷干的，他们要是不喜欢自己声张，而自己已经声张了，将来的日子也必不好过。这会儿选了除药，或者也是一条路。况且除药跟小姐指给自己的花菜比起来，自是强了不少。一来，除药比花菜高大；二来，除药是周明阳身边得用的人，前途比花菜要光明。三来，除药这会儿够胆求周明阳成全，却是有胆色的。除药偷眼看白桃，见他咬着唇不说话，赶紧叩头道，少爷，就罚我天天被白桃姐姐打着骂着。
只要成了亲，天天随你打骂。周明阳见白桃没有反驳，便道：白桃，你嫁了他，自然可以天天打骂，意下如何？见白桃掩脸哭着不说话，楚耀西行到他身边，扯他袖子道：白桃姐姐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千万莫哭伤了身子。啪的一声，白桃狠狠出手了，在楚耀脸上留下一个巴掌印，这才哭着道：坏蛋。周明阳见白桃还捏着那方帕子，有些牙痛。好了好了，帕子就送给你们当新婚礼物吧。新婚礼物就这条帕子而已啊。楚耀惊叫，本来以为成亲时少爷会赏赐一些物事的，如今只有一条帕子。怎么，你还想要别的呀？哼。周明阳冷哼一声，拍拍手道：侯府这地儿也是你可以胡来的吗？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饶，扣三个月银子，明儿自去领二十棍子。好了，都下去吧。白桃再不甘愿，也只得随楚耀下去了。一路上楚耀吃了他许多打骂。大厅里，永平侯夫人送走一批夫人们，待身边只剩下苏夫人时，这才吁了一口气，摇头道：哎，今年这个生辰过得真是……今天的事情多和苏仲兴有关，苏夫人一时之间便不好接口。两人一时又到了小偏厅，见周明阳料理完了白桃的事情，也松了一口气。罗明秀因刚才林妹提出退婚之事被打断了，这会儿怕林妹反悔，只在旁边暗示。林妹听得火起，一见永平侯夫人和苏夫人进来了，便重提此事，指道：强扭的瓜不甜，还请夫人允了此事。小妹呀，就算要退婚，也不及在一晚半晚。苏夫人叹口气道：哎，况且你一个弱女子，如果退了婚，以后该如何呢？夫人放心，我从哪儿来的，自然回到哪儿去。当时订婚的信物却在奶娘手里，明儿自然让奶娘找出来还了苏家。林妹打定主意，就是今晚也不回苏府了。因停一停，朝永平侯夫人道：夫人，允许我在侯府住一晚，待明日我奶娘过来接我，自然赶回家乡去。小妹，你这孩子。永平侯夫人见林妹如此，却有些怜惜，这孩子实在太像顾可儿了。想当年自己欠了顾可儿一份大人情也罢，如今就还在他女儿身上吧。因拉过林妹道：说什么走不走的话呢，我当年和你娘可是情同姐妹，如今你来了，自然要住在侯府，待择了吉日，我便认下你当干女儿吧。永平侯夫人说着，瞥一眼苏仲兴和罗明秀，淡淡道：我的干女儿何愁没有好夫婿，又何用当别人的平妻？夫人。林妹极是意外，颤着嘴唇，却是说不出后面的话。这次是因祸得福吗？永平侯夫人已是拉住她，笑道：还叫什么夫人呢？快叫母亲。林妹盈盈下拜，有泪意上涌，双眼已是水雾雾的，因微带着鼻音喊道：母亲。这次退婚，她一个弱女子，实是不知道何去何从，将来会流落到何种境地
也难以预料。他心里其实极是凄惶。这当下，永平侯夫人提出认他为义女，那份惊喜非言语可以表达。永平侯夫人行事果断，已是叫了管家进来，吩咐道：你着人备下马车，赶到苏府去，说小妹已是我的干女儿，会留在侯府住下，让顾奶娘收拾一番，连夜搬到侯府来。别的不要也罢，小妹那订婚的信物可记得拿过来。他说着又吩咐薄荷道：去让人赶紧收拾出厢房，让小妹先住一晚，待明儿个叫了风水先生进府，则定立于小妹的跨院，再好生收拾布置一番，择日子搬了。嘿，小妹！周明阳和周思笑嘻嘻地上来喊了一声，见林妹盈盈拜倒，喊了一声大哥二哥，不由对视一眼，府里多了一个美貌的干妹妹，不错不错。那头周敏敏已是赶了进来，和林妹续起年纪，她大着林妹几个月，自然是姐姐了，不由拉着林妹道：太好了，我正发愁有事没人商量，现下多一位妹妹，可不愁寂寞了。待侯府丫头们上来见过林妹，永平侯夫人又指了薄荷跟在林妹身边服侍。安排妥当后，这里苏夫人过来拉了林妹，有想劝她回心转意，不要退婚。林妹叹口气道：哎，夫人这话不该跟我说，我并不是为了退亲才上京的，相反，我是为了成亲才上京的，如今不得已提出退婚，自然是无可挽回了，但夫人这些日子对我的照顾，我铭记在心，万万不敢忘。苏夫人见林妹一绝，只得把后面的话吞了回去，她心里再三权衡轻重，终是跟林妹道：虽如此，我却是舍不下你，且这样吧，我也认了你为义女，将来你嫁人又多一个娘家可以走动。苏夫人不动声色，扫过那边的罗明秀，心里愤愤：你以为仲心和小妹退了婚就会和你订婚吗？这事儿没完呢，我辛辛苦苦养大儿子，连个媳妇也没资格为他挑吗？小妹是我挑定的媳妇，就算这会儿退了婚，只要还有名目令他到苏府走动，他和仲兴之事就还没完。凭小妹这样的才貌，假以时日，仲兴忽然喜欢上的也未必可知，况且认了义女，后来又纳为媳妇的又不是没有例子在。苏夫人另有一个隐蔽的心思，永平侯夫人到时正式认下林妹为义女，谁娶了林妹自然也是侯府的亲戚，有堂堂正正的亲戚名目，比他借着当年一点情分维系着永平侯夫人的情谊要牢靠得多，且娶了侯府义女的话，就是苏老夫人也不好再说什么。林妹毕竟在苏府住过一段时间，得苏夫人照顾，心下感激，也深感无以为报，听得他也要认自己为义女，不由望向永平侯夫人。见永平侯夫人笑着点点头，松下一口气道：夫人爱护，哪有不应承的道理？